Hello， 大家好。有朋友问，如果个 QR code 系显示喺手机画面上面，譬如佢系一个 image file 或者系一个 screenshot， 咁点样可以扫描佢呢？如果隔篱有相熟嘅人，佢又有手机嘅话，我哋可以将个 QR code 发送到佢嘅手机嗰度，请佢打开个图片，然后咧我哋再将自己嘅手机扫描个 QR code。呢个办法咧就比较转接一啲。如果旁边冇相熟嘅人，又或者冇多部手机，咁点算呢？有冇一个比较直接又方便嘅办法呢？好，今日就同大家用 Google Lens 嚟一起解决呢个问题。通常一个 QR code 系会带你去到预先设定好嘅网页嗰度，所以你个手机系需要连网嘅。首先打开 Google App， 跟住揿 Google Lens， 嚟到 Google Lens 嘅画面咧，响左下角揿相簿，跟住就打开我哋想要扫描嘅 QR code 图片。Google Lens 就会立刻扫描个 QR code， 并且好快就显示有关嘅资料啦。我呢个 QR code 系会带你去到我帮上一个短片做笔记名问卷嗰度。Google Lens 有好几种功能，其中三个比较常用嘅系揿 website， 咁佢就会带你去到有关网页嗰度；揿 copy URL 就会复制个连结。如果想同家人或者朋友分享呢个连结咧，就揿最右手边嘅 share。当我哋确定要打开扫描咗嘅 QR code， 就揿中间嘅连结。OK， 而家你哋睇见嘅就系个问卷啦。答完啲问题之后咧，就揿个 submit。这个问卷是希望大概了解一下各位在看完短片之后的意见。多谢收看，下次再见， bye! Thank you for watching, see you next time, bye!